大家好，好久没开箱喽。那今天要开一个很特别的箱，它是什么呢？它跟摄影器材一点关系都没有，它就是欧姆龙的智慧型血压手表。哦，这个就很酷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智慧型手表是全世界第一款通过美国食品药物管理局，就是 FDA 认证，可以测量血压的智慧型手表，就只有这么一款。OK， 这非常非常特别，应该是相当不容易的一件事情。好，那我们看一下简单的中文说明哈，这里有写，随时监测你的血压，世界第一款血压监测智慧手表欧姆龙 HeartGuide 取得 FDA 认证。好，那它除了侦测血压之外呢，还可以怎么样？整夜监测佩戴者的心率、睡眠品质、计步与卡路里燃烧等基本功能也都有。哦，然后最后会把这些东西、这些数据呢，传到欧姆龙他自己设计的一个 APP 上面作为记录。OK， 那就可以随时去看我们这个记录，也可以怎么样呢？把这些记录保留下来，这非常重要的哈，特别是对于医生或对于病人来讲。好，那看一下还有什么东西呢？回过头来看看这个官网哦，官网这里有说明血压、活动以及睡眠，哦，三种不一样的一个侦测。那我们再往下看，这是它的 APP。好，事实上这个手表就照片看起来还真的是很漂亮，我个人认为啦，还真的蛮酷的啊。这是它的结构，哦，看起来是挺坚固的哦，因为它是充气式的那个血压计，所以呢，在充气的过程里面压力会挺大的哦，那要让这个手表承受这样的压力，事实上应该是挺不简单的。听说外面这个资料呢，比刚才还要坚固5倍啊，美金是499美元。我是在官网订的，这个手表应该我没记错的话，是今年年初2019年才开始在官网贩售。那我花的的确是499美元，从下订到拿到的，总共花了应该是1.5个月左右。因为我是透过代购的方式，那代购呢，他花了15天在美国那边集货送到台湾，我收到大概花了15天的左右时间。OK， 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来开箱了。补充一下啊，这个是日本制。那有1年的保固，那目前这一款手表呢，台湾的代理商还没有引进 ，OK， 所以如果坏掉的话呢，我就必须要送回原厂去维修。好，接下来我们就来开箱喽。哇，很漂亮的一只手表，试着把它拿起来，里面有什么呢？这是一个简单的一个操作的一个说明，简单的操作说明。这个产品注册，这个是 Quick Start Guide 哦，所以这两本都是类似说明书的东西啦。嗯，这两本是类似说明书的东西。好，这个是夹子，应该是要拿来，应该是拿来充电的。好，未完成的开箱里面还有什么？这个是插头，这个是充电线，这里面应该还有一个东西哦，就是我们刚刚说的那个替换的束带。好，重头戏来了，我们来看一下手表哈。首先我准备了一个尺，我们先量一下这个手表的这个第一个厚度哈。厚度你可以看到这个手表还挺厚的，因为下面有那个压力的那个手腕带，再加上这个手表的表面哦，表身啊，大概是2公分左右哦，接近2公分。接下来呢，它这个手腕带宽度呢，我看了一下，应该是接近3公分。接下来是这个表面的这个直径呢，接近4公分。哦，所以这只手表事实上是挺大只的。
OK， 这就是我们的手表，各位可以看到侧面长这个样子哈。那手表的这个腕带呢，它事实上是塑胶的，非常有弹性，很软哦，相当舒服的一种材质。这边也是 OK， 好，那我们来开机，开机是按中间的这个按钮，我们试试看。噔噔，欧姆龙 OK， 开机啦。好，那他现在要我跟我的手机去做连结。我们回到手表，这里有三个按钮，第一个按钮是量血压，第二个按钮呢应该就是它可以 switch 到不一样的一个模式。各位可以看到，首先呢这个是时间，这个是当然是血压啦，高的血压低的血压，就收缩舒张啦，还有心跳，然后这个是计步器，这个是睡眠，这应该是睡眠时间的一个监控，还有记录。然后再按一下又回到我们的这个home screen 来。那最下面这个按钮就是 home， 也就是说呢，我按中间这个按钮，我不管按到哪一个步骤，我想要回到 home 的话，只要再按一下，它就回到这个 home screen 了。那这个荧幕是 always on， 也就是说呢，它都不会熄掉，不会灭掉，它都是亮着的。好，那我们把手表戴上去了。事实上呢，我自己觉得它的质感是非常好。我们看一下侧面哦，大概是长这个样子。我觉得这个表啊，男生戴起来可能会比较好哦，因为它的表面比较大，那带子呢也比较粗，是比较阳刚，所以男生戴起来我认为会比女生来得好看。我的手机上面呢已经装了这个欧姆龙的 Hard Guide 的手机的 APP， 那这 APP 呢在台湾的 APP Store 上面是装不到的，所以呢一定要switch 到美国的 APP Store 才可以做下载。那现在呢，我们就试着把它去做一个 pairing 哈、把它点开 ，OK， 试试看透过蓝牙能不能抓到。有啦，蓝牙配对，成功喽，抓到了，各位有看到，抓到了 ，OK， 配对 OK 啦，哇，好酷哦，恭喜你啊，你的。Hard Guide has been paired with your app， 太棒了，配对起来啦。那我按这个按钮，就回到 Dashboard 去了。OK。那 APP 现在开始做介绍，有个影音的介绍。好，那现在我们来实际测量一下哈、用这个血压手表量小的血压，试试看。OK， 结果是多少？12777，稍微高了一点啊，127，因为我现在是站着的，所以那可能是因为这个原因稍微高了一点啊，坐着量应该会再更标准一点。OK， 所以在按中间的这个按钮的时候呢，我又可以回去看刚刚量出来的那个结果。OK， 最后一个心得跟大家分享，刚刚我在测量的时候，不晓得各位有没有发现啊？手表它在膨胀的时候啊，事实上是没有声音的。我举个例子，我手边还有一个手腕式的，这个也是日本式的啊，你 set 的这个手压计啊，这个血压计啊，抱歉，按下去的时候呢，各位有没有听到？那个里面马达声音就挺大声的，很大声。OK， 但是刚刚呢，
使用这个手表在测量的时候呢，事实上是没有声音的，一点声音都没有，这是非常令人觉得很惊奇的地方。 OK， 好，今天的那个开箱呢跟测试分享呢就进行到这边，以后有更多的一些功能的介绍呢会再陆续推出，谢谢。